资料已经下载了，不过接下来就是要遇到什么资料的切割部分，还有怎么样把那个我们的空白资料把它去掉的问题。所以这里的话前面有讲过了，你其实可以用 strip 把它去掉 OK、哦、那接下来的话底下第二阶段就是切割，然后把它 print 结果出来，我们把它 Ctrl+C， 然后接下来的话呢把它放到这个地方，好 ，print 这个下方哈，我们就是要切割资料。那 print 我这边把它先注解掉了，这个就不用了。那再来的话呢哈，我们就是什么 split。不过 split 的话呢，以前我们是用什么反斜线 n 换行嘛哈，切割。因为我如果今天需要什么，因为它下来的东西哈是一串的东西，那这个一串的东西哈。我是建议你们将来可以装一个软体啦，就是叫按右键哦，这边有一个叫 Edit with Notepad 加加，因为你如果用那个编辑是用 Notepad， 它是黑白对不对哈？那另外一个比较强大的小软体，它叫 Notepad 加加，它打开之后的话哈，它其实是可以怎么样，把一些东西哈帮你打开，比如说特殊字源，显示所有特殊字源有没有发现？这边会出现，也就有点像照妖镜一样啊，它可以把里面的细节帮你显示出来啊。如果你用记事本哦，看不出来，那这个软体可能要额外安装哦。所以待会如果你们有时间的话，可以在这边哦打一个关键叫 Notepad 加加啦，这个软体还蛮好用的，主要是它也免费的啦。OK 哈、哦，所以你可以把它装起来啊。装好之后的话呢，这个主要按 Enter 吧哈、哦，然后这边不有个 Download 吗？那 download 就下一步就 OK 了。那装完毕之后的话，你就可以从，如果你要分析这个档案的话，你可以按右键，这边会出现 Edit with Notepad 加加。然后另外哦，可以搭配什么功能呢？显示里面有个叫特殊字源，显示所有字源，这个功能我还蛮常用的，因为如果没有这个功能的话，说真的很麻烦啊。因为如果没有这个功能，你要看到那个档案里面的细节的话，有时候会很麻烦，你要一直 print 啦，我觉得要花很多时间。那但是如果用这个功能的话，你不用一直 print 啦，你就直接就可以看得到了、哦、那所以呢、哦、我们看到里面大概规则是这样，它里面如果说、哦、假如这个后面是 CRLF 的话，那 CR 实际上对应的就是反斜线 R，LF 就是反斜线 N、哦，那你想说老师为什么还有反斜线 R 这个东西哦？这个其实也是微软的，只有微软才会弄多一个反斜线 R。那如果用其他像 Mac 或者 Linux 哦，它就反斜 N 而已啦。哦，所以这个是因为这个档案可能看起来应该也是以 Excel 做出来的。哦，所以第一个哈、哦，我们会知道尾巴有这个东西。所以我为了要分割它的话，那记得哦，我可以在这边哈、哦、加一个 list 一，透过HTML 这个里面的文字、哦、把它 split 切割，然后切割什么反斜线 R 反斜线 N、哦啊、你想说老师那为什么这么麻烦呢、啊？那个 R 那个 F 物件之前不是直接 realize 就好了吗、啊、可是问题哦 request 物件里面又没有 realize 对不对？那、啊、没有怎么办？没关系啊，我们可以自己切嘛，切完之后的结果 就等同于在那个 F 物件里面的 realize 到底是一样的啦，只是说要把它切割 OK、哦、那切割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再把它里面的这个第几个呢，你会发现这里面的话这个不要，底下全要，所以呢一样嘛 for I in range 不是从0哦，从1开始，因为避开我们开头的一直到什么呢 len 这个总共。不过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你减1啊哦，其实主要原因是这样，因为后来我发现一个问题，我把它卷动到最下面，发现什么呢？它底下哈、哦、最后面会多一个，因为它这边有多一个换行，所以多一个换行变成说底下要多一笔没有用的不对的资料，好像会出错了，所以我就后来把它减一，好、哦，不然的话最后会多一个多余的资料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把里面的逗点给切开，并且把什么把它里面的第三应该是第四个0123、啊、应该是第四个、啊、就是它的那个名称有没有把里面的空白全部清掉。
那清掉的方法就是把它里面 strip 好、哦、strip 后面加一个什么空白，它就 strip 啊，再把它存回去，我把它 print 出来，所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就是我们 list 二里面放的资料，也就是把所有网络上目前看到的资料哈、哦，通通都放在一个串一个 list 二里面啊。当然呢，如果可以做出一个 list 二的、啊，那其实后面就可以把它塞到资料库了。做法跟刚刚其实是差不多的，哦，所以哦，因为时间的关系哦，第一个啦，回去请各位试试看，回去也许在你们自己电脑先乱乱，第一个就是可不可以抓得到，如果可以抓得到，就可以把它写到资，所以后面写资料库，也许请各位回去哦，再试做看看。然后第二个的话哦，可以再去找那个政府开放资料的 CSV 的哦，你找 CSV 类别。哦，你有兴趣的，也许是金融相关的，然后你试着去抓抓看，然后写资料 ，OK 啊，当然可能难免会有一些错误发，没关系啦，反正没有挫折，怎么会有进步呢？对不对哈？其实我写程式过程当中挫败的经验非常多啊，但是当然是越挫越勇啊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你们看到的这些东西是我已经帮你们把遇到的挫折哈、哦、先避开了。像懒人包也是一样，像 request 其实我也可以叫你们自己打、啊、不过我发现了，哇，那问题一箩筐，干脆先避开好了。啊，如果你有时间哦，我刚刚有录影下来，你回去试着打打看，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先 uninstall 再 install， 那以后可以透过这种方式哦，可以把那个 Python 上面官网20几万个 package， 你只要找到你想用的，你就可以把它装起来。哎，老师，可是如果说你用那个，我们用 Excel 的 VBA 来说好了，对，也是官网的话，是，因为我把它说，因为现在开始从自己在做，对，自己在整理，是，可是的话，如果说用 VBA 的话，你把它套用到，你把那个用枢纽分析表，对，套 CSV 的那个套 Excel 来做，也是很方便的、啊。用途不一样，因为主要哦，就是。一个是开放资料，一个是自由软体，一个是付费软体。那自由软体好处是因为它 package 二十几万个，它是开放，而且网络上可以做到图形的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也可以做到图形的。反正你想得到的那边，这边也全部都做得出来，而且这边是完全免费的。OK， 也有一些很棒的要付费的。对，也有付费的啦，当然有另外一个，只是说他们的那个角度不同。而且它开放程度不同，所以我的想法是，我们可以截长补短。比如说这边它做得更好，我们就用它的开放的嘛。啊，后面如果说假如我们已经习惯了，比如说我们习惯 Excel， 我们可以最后再丢到 Excel 去做嘛。像刚刚你刚刚讲那个枢纽分析表，没关系啊，我后面又丢到 Excel 里面啊，再去做后续的嘛。就有点像是两边哈、哦、混搭的方式啦。我觉得这样的用法哈、哦、会是比较聪明的。不然的话，没有说我今天用了这个，我另外一个就不要用，没有啦。反正我的想法是，根据我自己目前的需求，去做出一套使用工具的方式。那这套方式的话，也是都是取他们最好的那个功能，而不是取他们不好的哦。OK 哈、哦，好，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哈、哦，我们先讲到这里。所以回去的话，试试看。抓网络资料，现在是最简单的，因为 CSV， 那我们还没有抓网页哦，网页就很复杂了，因为网页上面不是说固定都逗点，哇，网页上面是有很多的 HTML 的标签，还有 CSS， 哇，那个就复杂了。OK， 回去请各位试试看哦，画面还给各位。哦，那至于说怎么搭配的，我觉得这个就是需要。这个就是你自己的价值的啦，我觉得，因为聪明的人哦，真的不是绝对不是用一个工具而已啦，哦，就像说你不是只有会开车，像有会开车永远都开车，累死了。后来我发现哦，出门在远程的话，搭个高铁咻一下就到了，像以前开车开到高雄哇，简直累得半死，年轻的时候还没感觉，现在都觉得哦好累哦。那搭个高铁哇，很舒服，咻一下就到了，对不对哈？所以怎么样截长补短？但是费用不一样嘛，就像 Excel、VBA 跟 Python， 对你不能说同样一套就到底，对哈 ？OK， 好，所以也许回去先试做看看哈。哦